大家好，我是麦田的窝。那这次来的是这儿安纳斯的这个实战解说。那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话呢，请先订阅，要不然的话呢，就失去一个叫你上 S 的方法。那如果喜欢玩这圈儿安纳斯的话呢，请给我点个赞。那如果你喜欢其他这个射手英雄的话呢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呢，你喜欢什么英雄。那这次呢，我们玩的特尔安纳斯，我们选了之后呢，对方直接选古墓加上这个克里纳卡来 counter 我们。那抓牌呢，他们真的是很厉害。一开始他们选了三个之后呢，伯伦还有这个对面的勇还有对面的这个木家爵的时候，我们直接选了特尔安纳斯，手长优势直接呢就可以用这个英雄呢去很好的克制他们。可是后面呢，他们选了一个这个甲虫之后呢，我们就注定前期呢会过的这个不平稳。这里我们直接进去这个对面的这个红区，直接交出闪现帮忙。那这里对面的这个永祥打，那我们是绝对不怂的。在前期的时候，对面打野已经死去，这里呢我们呢是可以很可以的去这个打凶一点的。那在一开始呢，我们直接拿到一个助攻。那不过前期真的超级劣势，我们还没有出到一些大装的时候呢，我们绝对不要去这么的很主动的去开团战，除非自己这个人比对面这个对方的英雄还要多，要不然的话呢还是先发育一下比较好。那这时候中路已经打起来了，把对面的这个古墓的人头收下来。那前期呢，我们的打野应该是跟下路双排，所以他很少上来 gank。 那没所谓，我们这里前期呢就是被切或者是发育。那如果你能逃成功的话呢，持续发育，前期就是要这个一直的发育，靠发育。还没有一些装备出来的时候，尽量不要开团战。那我们这里能看到对面永祥支援，我们直接开启一技能。如果他躲在这个墙壁后面呢，一直的这个开启他的这个普攻的话呢，我们队友会很难受，那可能刚刚图人就会被收掉。那我们这里他还想要来跟我们拼这波兵线，我们先蹲在这个草丛看一下，果然有个克里娜卡要上来。那他们对面两个都残了，他开启一个还想回来开启这个大招，我们直接一个一等收掉他。可是这个时候呢，对面的木家爵也赶过来，甲虫也赶过来。那装备方面呢，我们的特尔阿纳斯呢最吃的就是他的这个暴击，所以第一件大装我们直接出圣剑不演，然后直接第二件这个大装直接出炎怒之爪。那有些小说的会出这个飓风双刀，那我觉得要最大化我们特尔阿纳斯的这个输出的话，直接出个炎怒之爪，在前期的时候让他的攻速和暴击直接爆表。那我们还有如果出了这两个暴击装备之后呢，下一件必须得出一个物理穿透。那有些小兄弟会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出一个破阵，其实在现在呢我很少会出破阵的，有了魔文系统之后，我基本上是除非对面真的没有这个真的没有坦克，那我觉得就可以直接出破阵，不要出天丛云。不然的话在这个版本之中，我们的魔文系统有这个物理穿透，就算没有我也是觉得我们特尔安斯等打出这个魔攻，然后我们的这个最吃就是他的这个法术加上这个物理的这个双暴击。那这里我们直接还没有出到物理穿透，就直接把这个对面古墓呢，他出了很多的这个物防装，我们还是打得他很痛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刚500的这个物理攻击，然后500的这个魔法暴击，两方面的暴击都是500多，那打上去就是直接就1000啊，500魔攻，500的这个物攻，打上去该有多痛。那如果一开始我们直接出一些装备，比方说龙骨这个电刀，又或者你出一些破阵那这样的话呢，不是说不行。如果是龙骨电刀的话，前期你就不是玩暴击流，是玩攻速流。那我们既然在第三件已经出到这个炎怒之爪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就全暴击先了。那如果破阵的话，我觉得在一开始如果你打不出暴击，只打普攻的话如果只是普攻的话，那我还不如玩这个勇玩勇或者是玩这个
小丑啊、苏之类的这个英雄。那玩的这个射手，我们既然有这个双方面的这个暴击，那当然我们必须要配暴击流。如果真的出了一个破阵的话，真的要到发育到很后期，还才能打得人痛。那这里我们看到这个我们的辅助给了这个视野。那我们这里看一下，没有这波团战能不能打得成功。那这里呢，我们直接看到我们的莫拉进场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打这个古墓的时候也是很痛的，差不多。如果大家先出了一些这个物理穿透攻击，没有错，你打他可能500的话啊，打不出暴击的，很难打得出暴击，可能打个300，然后也是500啊，或者300多，可是没有暴击的，有穿透没有暴击，那岂不是更难受吗？所以我觉得物理穿透可以等到暴击后面再出啊。那所以我们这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开始起来了。开始我们直接呢，在前期很劣势的时候，到现在我们追着对面来打，然后我们呢看到这个兵线，我们这里是这时候就不用怕被切了。隔壁有个辅助的话，直接我们就可以硬伤。那看一下这一波，我们直接把这个中路的这个外塔很快的就点掉。所以说瓦特尔安纳斯的话，你要对到这个英雄，前期尽量就 GG 他就算了，如果到了后期的话真的不堪设想。不要说后期，中期啊八分钟左右已经很难受了。这里看到这克里纳卡，这个时候他已经切不动我们了，他一个跳下来没把我们跳死的话，他就直接完了。那这里我们拿了这个孟克德，那出了物理穿透之后我们出什么呢？就是出了天丛云之后我们出什么呢？直接就嗜血攻。那这里一只点就把对面的这个佛人就直接收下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只要我们这个特尔安纳斯打得出暴击，这里直接做到一个一换四啊，我们直接做到一个一换四，多夸张的这个战绩。如果是前期我们这样跟人家打，哇，很难可以做到这个一换四的这种还有好这算是毫发无伤的这种感觉。所以特尔安纳斯的英雄呢，说真的很吃他这个暴击。那最后一件装备我们直接出个涅槃之刃，如果你把这个头两三件这个装备出来之后呢，后面就很好发育了，把兵线啊吃的又快，然后呢资源又快，然后扫荡对面野区也快。这里直接把对面蓝 buff 这个拿掉之后，我们直接开启这技能，把对面的这个虫子啊只能做到一换一，因为对面还有两个，就算虫子没把我们杀死，佛罗也会把我们杀死。就是如果你的队友死光了的话，那只剩下一个辅助也很难保得住你啊。所以有时候如果你玩这个特尔安纳斯的话，如果队友有这个死掉的话，哦，没有人要，没有，就是以少打多，而对面的血又很健康，又是切牌的话，能逃尽量逃，逃不了的话，那你也只能尽量跟对面换。这里我们的不演，直接拿这个把这个炎魔神凯撒直接拿掉。然后我们刚刚呼吁这个马加呢出个聚魂路，那这一波最适合出聚魂的就是我们的这个马加。那为什么特尔不出？特尔出真的很拖装，对特尔来说很拖装。那马加出的话，对他来说拖装也是聚魂这个装备呢，本来就有一点让你原本的装备呢会有一点牺牲。那谁牺牲的最少呢？就是这个马加罗来出的话，你给这古墓出啊，不是古墓，这个萨尼出啊，也不是啊，那就是辅助出也不是啊。他出如果出这个出个聚魂的话，哦，如果你是安奈特还可以，可是你是这个战士型的啊，坦克型战士型的这个英雄，这个辅助来出的话，真的就真的很不合适了。那这里我们看一下这古墓，真的不怂，直接如果看到他有机会点就点，他打不到你的，你的手比他长啊。这里对面这个虫子想切我们了，我们直接一个闪现，一躲掉他的这个跳呢，他基本就没辙了。再加上如果他想切我们，我们还有黑暗之翅，这里我们不直接追他们了。
让这杀你去追。我们这里直接把中路兵线整理掉，然后呢，等兵线到的时候，我们看一下这个高地能不能拿掉。那这勇还想跟我们打，我们直接开启一个技能，然后我们还有黑暗之势啊，他这里开启这个挑衅，那没所谓。我们玩的久，我就其实也不光玩的久不久，是我觉得其实如果有对面挑衅你的话，这个游戏的话其实这不用太理。那这里我们就打到对面投降，因为到这时候特尔已经是无敌的存在了。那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 Matty 的窝窝，喜欢影片的话呢，别忘了订阅、点赞还有分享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